好，我们音乐开始啊，准备一下。先听一下音乐。能换一个快一点的吗？音乐有点大，这个太。你可能是也可以了，反正就是很简单。你先觉得你的手这两个，然后就是左右左右，你说这个，然后左右完了过后往后，对，然后再前，然后往这边，再往后。然后就是你的手往左的时候，你的腰就胯就往右，就反的，就这样这样这样，然后加上往后，然后就这样，再快一点。哇，哎，不要给我们网易娱乐小编丢脸啊！快跟上，跟上！不行，跟不上王老师节奏。你慢，你可以先慢一点来，你就先分解动作，你就先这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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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。对，你先用手，你先别加上胯，非常简单的。然后加上胯了过后，就是，你就先练手，再练胯，就胯很简单，胯其实就是这样。然后手就是这样，过来，哎，不对，往后，这样，往左。我觉得我们的娱乐小编要疯了，是不是？好吧，那你觉得他跳怎么样？非常优秀，我跟不上。我让弟弟点评你好吗？就还可以吧。就没问题，多练几下就会了，其实很简单的。好。